国庆连假第一天，有一个另类的排队人潮，嘉义鹿草乡的第二纳古塔新增了2000多个塔位，开放民众来预约。有人前一天晚上就到现场卡位了，一早现场等候的民众就大排长龙的，大部分都是帮家里的长辈来排队的。活动中心外，民众排排坐一个接一个，从棚子内坐到棚子外，没椅子坐的就站着等，人龙排得好长，很多都是前一天晚上就来了。10点那天吧，10点多。昨天晚上10点，昨天晚上6点，昨天晚上来6点就来排了。不惜熬夜牺牲睡眠，就是为了要抢塔位，而且都是帮家人来排队。可能要给谁吗？阿公阿嬷。是打算要给谁用的？公公。嘉义县鹿草乡第二纳古塔新增了2358个塔位，开放民众登记。我们今天开放的是抽顺序牌，有不少民众他们也希望能够抢先选到一个好的位置哈。先排到了就能先选，难怪大家都来抢，让国庆连假第一天就出现这另类的排队人潮。乡公所表示，没排到的可以等下一批，一样有机会。华视新闻蔡孟旭、荣浩北嘉义报道。